自古以来，买房好还是投资金融工具好呢？这个问题是百年难解的。今天呢，我就跟你们解释清楚。又来到我们黄金5秒钟的时间了，在这5秒之中，请帮我按赞、订阅还有分享。5、4、3、2、1，你订阅了没啊？如果订阅的话，去片。众所周知，市场上有很多的投资工具，比方说艾瑞集团股票。这些的投资工具跟买房比起来，我们该如何去投资呢？市场上不多的影片谈及这个买房跟这个投资股票等等这个的话题是很少去做对比的。这是因为呢，很多人买股票行，也不代表他有玩这个艾瑞跟集团期指，也不一定他会玩这个买房的东西。所以呢，很少的影片去谈及这个买房好还是买股票好这一个的话题。现在在谈论这个话题之前呢，我要跟大家说清楚，我们有5个的假设一定要跟大家说清楚的。第一个假设就是你们把那些投资的工具，比方说股票、艾瑞集团这些的投资工具练习的非常之好，已经成熟了去投资的，所以你的回报率是在一个合理的水平以内，还有回报率是在合理以上了的水平以内了。所以这个的都是先有这个假设了。第一个就是你们学好了你自己的投资的工具那些的技术。在这里呢，要跟大家推广一下，我的课程已经开始售卖了。我的全方位技术分析课程呢，在不同的时段有不同的手法去应对，这可以应用到这个期权、期指，还有这个股票、艾瑞的身上。全方位的技术分析手段也是包括了指标在里面的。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可以进去我的下面链接进去看一看。这个假设就是说呢，我们这一个探讨就是说你会把这个赚钱的元素只是考虑这个最大的回报率去考虑的，我们不考虑你要结婚去买房，你要因什么的其他的过人的原因去买房，这些的原因我们是不会谈论到了，我们只是会说哪一个方向你是会最赚钱。第三个呢，就是说如果你有这些的保险的等等这些的工具在里面的话，我们是不会探讨的，这个是以外的东西来的。第4个就是说，我们也不会探讨你是如何去分配这些现金的部分。我们假设你是有把一些现金存起来做这个应格之用，所以我们不会把这个现金。5点呢，这不是假设来的，是一个说明来的。如果你的那个期权跟这个艾瑞的能力哪一边强的话，你那个 percentage 是可以自己去调控的。好，我们来到第2个话题，就是我们进入去探讨一下这个买房好还是买这些投资工具好呢？这个话题我们要先说一下背后的理论，还有这个买房好还是这个买这些投资工具好，这个结论我会放在影片的中段去跟大家说清楚。因为先前我们有一些的探讨，有一些 case study 要给大家解释清楚，你才会明白这个买房好还是买这些投资工具的决定好。首先呢，我们要谈论一下就是买房的概念有什么的在里面的。在买房的概念，我们有2个买房的概念呢，基本上总结来说是2个，但是有很多个买房的策略可以用，但是最多人用就是2个，我们只总结2个方向去探讨就可以了。第一个就是 buy to let。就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买房的是可以买房是买来租出去的，这个是投资的；买房是租出去的，所以这个就是 buy to let。你的目的是买进来租出去，你收的就是每个月的租金而已。这个就是第一个。第2个就是说呢，你买房的是把它用什么的手法地价买进来，还有把它装修再放出去，这个就是 buy to flip 这个是买来装修放进去，这是赚中间的差价的，是买回来买出去，这个中间的利润你是在赚这一个的，这就是买房的知识。一个是 buy to let， 一个是 buy to flip。在这个的投资工具里面呢，我们在有
有这个股票爱位齐全嘛。但是呢，买房还有这些投资工具里面，我们会分2个的知识，一个就是其实跟买房是相关的，一个就是这个租金的部分，其实是一个持续每个月都给你收入的一个东西来的。这个是 Buy to Let 它背后的 concept， 就是每个月能给你一些收入，等你可以在应用在生活上面，这个的每个月给你的利润，每个月给你的收入，这是第一个概念来的 Buy to Let。第二个概念就是说呢，我们 Buy to Flip 就是赚取中间的差价。其实这跟股票这跟金融工具是结合在一起可以讨论的。这是什么样说呢？在我们的金融工具里面，有股票、爱位齐全，我们只会探讨这3个。我们在股票里面就是 focus 在那个新值的部分，所以你们也有学这个基本分析的价值投资。你这部分就是教你去选择一些有价值的股票，还有放它长时间去持有你的股票为新这就是争取这个价值的利润这个部分。这个的部分就跟这个 Buy to Flip 的部分是非常的相似的。这个 Buy to Flip， 但是这个 Buy to Flip 的部分会执行起来会比较快一点点啦，但这个股票会长久一点点啦，也不一定会很快这个房子，但是一般来说都会快一点点所以说这个 Buy to Flip 它争取的一个的利润跟这个的 stock 这个的股票争取的利润，它的背后的 concept 是一样的。反观来说，就是说这个 Buy to Let 占取的租金的部分是跟这个 Forex 跟这个 Options 齐全，这2个东西是可以 compare 的。你要有这个背后的知识，为什么这个股票跟这个齐全这个爱位跟这个齐全是可以 compare， 因为这个爱位跟齐全，大部分人我们叫做交易员 trader， 他们是玩这个短期的炒卖的，短期的投资来的，所以呢，他们是可以有一部分人呢是可以用这一个去赚取他们的收入，他们的日常的收入，所以这一个部分它的性质是跟这个买房的 Buy to Let这个的概念是非常的相似的我们进去讨论一下这个投资该如何去投资跟这个买房的差别是怎么样去指示我们应该去买房，还有我们应不应该去买房呢？这一个的对比，我现在探讨一下。其实呢，这个投资呢是有人生的阶段的，因为你不可能一出来的时候你就可以买房嘛，除非你的父母这些给你的，这个东西我们不探讨了。但是如果我假设你是一个人，你们一个人是也没有钱的，你是不可能买房嘛。所以一开始的时候，我们用这个人生的阶段来说，一开始的时候你是不可能买房的，对不对？因为你没有钱嘛。所以我们到1万块钱，我们说1万块钱呢，这里的货币是美金来的。1万块钱的时候，你应该是做什么样的东西呢？1万块钱，我们来了，我们是50%是放在这个股票的，50%是放在这个爱位的，0% 是放在这个期权的。为什么我要这样子说呢？因为只有1万块钱的美金大部就是10万块，差不多10万块钱的港币吧。这一个的概念就是说，因为这个期权是有一定的资金才可以玩的。当然有一些人我刚刚也说了，我们是探讨这个合理的回报嘛，不是探讨这个很极端的情况。有一些人可以5000块钱赚500块钱的美金一个月，有些人我不知道怎么样去做，有些人是说他可以做到，我们不探讨这些东西。一般而言，如果玩期权的话，有一定的资金要求的，所以只有10万块钱的美金的话呢，这个玩期权是很不安全的，因为期权有仓位的概念在里面的，你要震仓，所以呢，这个的资金是不可以玩期权的。这个资金我不会玩期权的，所以呢，这个部分我会建议50%放在这个股票上这边。另外50%其实也不是很多只有5000块钱的美金而已这个放在这个爱位上面，爱位的好处就是能够低基金去玩这个的爱位，所以呢，我们有5000块钱也是很足够了，这个5000块钱的美金。所以呢，如果你只有1万块钱的话呢，
我就会做这个50%股票，50%这个艾瑞，这个房子就不用去探讨了。好，我们明白的话，我们去第二个的例子。如果你有4万块的话呢，这个时候呢，你的财政开始比较稳健一点点呢，也可以玩多一些东西的。如果你有10万块的时候呢，我们会放50%在这个股票上面，这是一样的，因为这个资产的增值的部分，我们只会多不会小的，因为它没有仓位的部分，所以这个长期持有的风险是相对于低的，所以我们是这个投资只会多不会小。随着年纪的增加，这个部分会越来越多，但是不会越来越小的，所以这个50%是最小的，50%我们会放在股票上面。其余呢，我们该如何去分配？因为你有4万块钱的美金嘛，这个时候你就可以玩这个 option 期权了。所以我们会放这个35%在这个期权里面，35%就是这个的14000块钱，14000块钱其实差不多10万港币了，这个可以开始去玩这个期权了，已经有足够的资金可以去玩了。我们觉得啦，所以这个的期权1万块钱14000是可以了，这个是我们会把35%放在这个期权，还有最后呢15%我们会放在这个艾瑞，15%就是6000块钱，6000块钱也是很足够去玩艾瑞的。这个我刚刚在很早以前也说了，这个如果你哪边的能力比较强的话，比方说我自己是这个艾瑞的能力比较强了，我会玩这个艾瑞的比率会自己调多一些的。这个艾瑞跟这个期权的部分，你是可以根据你自己能力去放大放小而已了，但是它总结加起来的部分就是这个50%对，加起来就是50%，你自己去调了。8万块钱的这个时候呢，就是一个分界点，你要决定你是不是买房的。通常你有这个资金的时候呢，你的老婆会跟你说，可能你要买房子去结婚了，你的女朋友跟你说要结婚要买房子了，这个时候就是这个时候了，你要判断你要买房好还是这个买这些金融工具好呢？这个的部分，人情的部分，我刚刚也说了，我不知道你如何去弄，但是我们是不会给你考虑的，不要跟我的老婆说啊。好，所以呢，我们这一个的都是，如果你有8万块钱的话，你该如何去投资呢？如果你有8万块钱的话，你可以这个我们现在如果你有8万块钱，这个是一个数字了，8万块钱美金的话，我会放60%在这个股票上面，还有其余40%是如何去分配呢？我会放30%在这个的期权上面，还有最后的10%我会放在这个艾瑞上面。好了，探讨完这个的股票还有这个投资的分布以后呢，就是这个买房的决定的时候了。你有64万这个8万块的时候，你可以买房，那你要不要买好了？其实这个时候我们要进去到这个回报率的时候了。我们来谈论这个回报率的部分了。刚刚我们会用这个8万块钱的投资的回报率，还有这个的英国房地产这个的东西去比对一下。因为这个英国的房地产呢，我在另外一个地方是有这个相关的课程去说这个英国的房地产，所以我是非常清楚它的回报率，还有每一个月收多少的租金，所以这个的部分我是很好去对比的，所以我可以用这2个的例子去给大家说明一下。如果是8万块钱的刚刚也说了，8万块钱的话，24000块钱我们就玩这个 options 嘛。这个 option 这个期权的话，一般而言我们要先知道这个的投资工具是有几多的回报率在这个的艾瑞的情况里面呢，一般的基金的 hedge fund manager 这个就是基金投资经理嘛，我们用他的能力做一个指标是非常好的。我们假设你是跟他差不多我假设你是跟他差不多，这已经是一个很理想的假设来的。你要练到你自己的继续跟他是差不多我假设你是差不多。他 hedge fund manager 一年 annual return 是可以做到这个艾瑞的话25%，这是行内的标准25%。如果是 option traders 这个期权的话呢，有很多的基金公司的经理 hedge fund manager 他是可以做到30%的，这也就是行内的一些的基本的回报率。好了，这个 annual 回报率你是知道的话，我们就来这个记一条的数字。
如果你8000块钱的外汇，25%的这个的回报率的话呢，你可以有这个2000块钱一年美金啊，这是2000块钱一年的 annual return。如果你有这个 annual return 的话呢，你每个月就是166块钱嘛这个 annual return。如果这个 options play 了这个 options 这个期权的话呢，24000块钱，你一年30%回报率就是这个7200块钱，7200块钱每一个月就可以有600块钱的美金。这就是这个 buy to let 的部分，就是等于你的租金的收入支持你的收入的一个金钱这个就是这个部分了。好，我们来看一看这个英国楼这个的例子，英国楼这个的例子，英国的物业这英国楼呢我们在这个投资回报率上面不要问我说怎么样计算出来，这个是不在这里解释的，我只是说一下在英国的投资一般是这样子的回报率了哈，一般的回报率是18%这个的投资我们一年一个月可以有216块的租金一个月是有200块钱216块钱的租金，还有它一年就是2592块的一年的的租金我们投资成本在这个英国楼的话，大约你预计就是这个的45000块钱至到5万块钱一家的美金一家的英国房地产。所以你看到了这个的buy to let 的部分，如果你是跟这个 buy to let 的租金去对比的话呢，一个每个月是126块。一个你玩期权还有外汇的话呢，外汇是比较低，但是你真实是不是玩这么小呢？如果是那就比较低了。但是这个期权的话呢，你看到它是有600块钱一个月，所以但是你要看你这个投资的成本，一个是5万块钱的美金，一个是24000还有8000，这两个加起来也没有5万块钱，它的回报率是跟这个的 buy to let 的租金是差很远的。所以我们得出一个结论，就是说这个是有假设的。如果你的投资技巧是比较厉害的话呢，是有那些 hedge fund manager 那么厉害的话呢，你应该是玩投资产本的，因为那个的回报率给你的是绝对比这个的房地产是高。但是这一个也 depends on 你的投资的能力。如果你的投资能力是不可以达到这一个的房地产给你的回报的话呢，你应该去玩房地产。因为事实上面房地产的风险是一般而言的这个技术成分应该我个人觉得了，应该是没有这个投资工具。其实我两边也有玩嘛，所以应该是没有投资工具那么高，你有钱就可以了，没有投资工具那么高了。它的风险是相对没有这些投资工具这么大的，它是相对低风险的。如果除非一些很严重的灾害，比方说那个国家发生什么事你只要选对也学懂这些房地产投资的知识的话呢，你选对地段选对国家的话呢，其实这个的风险是相对于这个的投资工具是比较低的。所以这一个的答案就很清晰了。如果你的投资的能力不能带过我刚刚说的例子，不能带过这个的房地产给你的利润的话呢，其实你是应该是玩这个房地产的。你要知道，你能够玩房地产的时候是有8万块钱的美金的，所以你能够达到这个8万块钱美金的投资的一个入门的话呢，其实你是经过很长时间的投资的时候了。如果你经过这么投资的时候，你应该是知道你自己的回报率是多少的。你玩了几年以后，你的回报率不能够去达到这个的房地产给你的回报率的话呢，其实你是应该投资房地产的，这就是一个概念。
我们是说 buy to let 这个租金的部分啊，等一下才说这个 buy to flip。我还没有讲完啊。现在呢，我们刚刚是说了 buy to let 嘛，现在我们就对比一下这个 buy to flip 了。其实这个 buy to flip 的部分呢，这个房地产是非常的优胜的。因为如果你是有方法，但是重点你是有方法了，去买那些低水楼，把它放心买出去的话，赚取中间的差价的话呢，如果你是真的做得到的话呢，最重要是你要做得到。如果你是真的做得到的话呢，这个 buy to flip 的部分，它加起来的价值还有速度是真的可能比这个的股票会快了。这个股票你要长期持有，它的资产会慢慢的增加，还有可能一下子增加很多了。但是你要持有10年、20年这个的东西嘛，所以呢，这个房地产的 buy to flip 的部分就没有那么久嘛。你买进来装修，把它卖出去，你可以1年多就可以把它放出去了。所以这个的回报期是比较快，也是这个滤资金的速度是比较快的。但是当然你要买一个楼，它的你买一个房地产，它的资金是有一定嘛，所以这样的话呢，你就自己去取舍了。个人认为了，这一个呢，我如果是比我的话呢，我为这个8万块钱为放进这个的投资成本去做这些投资以外呢，我还有钱的话呢，有钱买这个房地产的话呢，我才会去做这一个的投资，是 buy to flip， 尝试一下把我的资产去增值。如果做得到的话呢，把它增值下来的钱也可以放进这个股票的市场，这样去 combo 去做了，这个也是可以去做的。其实为什么这个 buy to flip 的部分这么吸引呢？当然是它的利润是很可观，但是你要知道，利润可观的东西是一定有它出着的难度的。所以我的前提是你一定要这个 buy to flip 的部分，你一定要非常清楚，有导师的指导，你是去怎么去做，你肯定你自己做得到才好。因为这个的利润高，就是这个风险也会高嘛，所以你自己一定要弄清楚才好去。还有房地产，它的投资为什么吸引呢？是因为它是有背后有杠杆的概念里面的。因为在借贷的这一个部分呢，在房地产的投资，你买房的话，银行是可以根据你的个人的收入等等去借钱给你嘛。但是如果你没有买房这个的理由的话呢，一般而言是很难借到这么多钱的。所以呢，买房你的投资不是你取出来那个40多万5万块钱的美金，不是这么小的，是它真实是很多钱，20万的美金呢，这是这个的价钱，那个15万是银行借给你而已了。所以买房是有杠杆的概念是做背后的，但是是借贷的背后了。所以这一个买房的概念为什么吸引，是它可以借钱给你嘛。还有一点呢，就是说买房是有这个 remortgage 的东西在里面的，所以有很多人买房以后一般而言也是这个 remortgage 不是立刻的，是要一点时段的，比方说2年以后呢，它可以 remortgage， 你可以吐出来再买另外一间。所以这个的这个的 combo 是可以这样子做的，是你可以8万块钱以外有钱了，你去买这个房子。买房子的话呢，套出来的资金可以再去买第2间的房子，也是可以这样子玩的。那你就可以有房有股票这2个的部分，股票的部分靠其他的收入去投进去。还有你也可以把这个租金的部分投进这个股票里面嘛，这个增值嘛，你的租金要来过生活就没办法了。但是你也可以把它投进来做，所以你也是可以把这个房地产
纳入你的投资的部分。买房好还是买股票好呢？其实有一个人呢，这个答案是给到你的，因为我的年纪也不是到了很老的年纪，我的终极的答案还没有出现。但是有一个人是给到你这一个答案了，那就是全球的首富巴菲特。巴菲特呢，他一生呢就是买股票、买这些投资产品去致富的。但是他对于买房这一个东西，他的自传里面有说，他买房第一个借钱去买房呢，只是他要这个个人的理由了，也是跟老婆一起生活去买的。所以巴菲特是不做这个的房地产，不走房地产这一条路了。他是走这个投资产品这路，因为他的钱很多嘛，他的钱很多，投资这个股票，加上他的技术很高嘛，所以他投资这个这个金融工具里面的话呢，他的钱是比这个房地产是多的，所以他不走房地产那一条路，是走这个投资工具这一条路了。好了，今天呢就来到这个深入的探讨了。我相信这一个影片呢是在网络上面你们很少见得到了。这个影片如果你喜欢的话呢，记得帮我订阅、分享、按赞，还有最重要的是分享给你的同事朋友，这样子，那我就是对我的支持的。我们呢就下一堂课再见。